所以说长霉就等于是相等于长寿，好，相等于长寿。好，那你有的人说，老师我怎么眉毛都掉了？这个人破不守嘛，一天到晚忧啊，好，肺主忧。我们情志上面来说，肺主忧，因为有肺脏，我们才会有忧虑，而忧太过的时候，忧会伤到肺脏，啊，忧会伤到肺脏，好，所以说，如果说我们今天有一个人咳嗽，一直不断的咳，发生咳嗽的同时呢，他有一件事情让他很担心，比如说担心小朋友考试考不上，或者是担心学校没有录取，好，这个状态之下的时候，咳嗽不会好，就一直咳下去，好，那我们所谓喜人胜忧，好，我们在五行里面介绍的时候，哈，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，好，这个木呢是主肝，肝呢主怒，发脾气、生气；心呢主喜，好，脾主思；肺经呢主忧，好，那水呢主恐，肾水呢是管恐惧。我们的有这个情志上面的问题呢，中医讨论的非常的详细。那忧呢是来自肺。那我们这个是相生，相生就正常人是这样走的。我们可以有一点点怒，有一点点喜，有一点点思，一点点忧，一点点恐，但是不能过怒、过喜、过忧、过悲、过恐都不行。好，都会伤。那一旦伤到的时候，我们用情志上可以化解。所谓化解，就是用相克。比如说，我们这个忧伤肺，这个人太过忧了，火本来就是克金的，就用喜能胜忧，啊，就这样来的。那你要想办法找一件事情让他开心，喜，他忧就去掉，忧一去掉，咳嗽就慢慢好起来。好，所以我们治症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我们明明处方是对的，或者是针灸下了穴道是对的，那病人咳嗽还没好，那再一看，满脸忧愁。好，可能家里面又出什么事，这就比较难治。啊，有时候我们常常跟病人说，你不要忧虑啊，还不到几秒钟就讲完了，可是他回去还是忧郁啊，对不对？很难去掉啊。所以宗教这个时候很好，宗教很好。那你不管信什么，这个佛教或者什么都很好啊，拜佛啊、礼佛，让情绪稳定下来都很好，好保持这个好开心的状态，那是对肺很好。